他这样你能睡得着啊？这我怎么睡呀？要疯了是不是？要么我给你拿个耳塞吧？你要干嘛？走，去哪儿？走就行了。还要什么呀？还有什么能出响的没有？出响的？这个能出响啊？也太响了，开玩笑呢。那还有什么呀？哎，哨子，哨子行。走走，轻点，又他醒了。他醒不了。慢点啊！给，这个行，这个行。啊，不用这个了。干嘛？简单的。有他揍你啊！你捏吧，咱们就开始。好，没问题。OK，准备好，3、2、1，我爆了！紧急集合呀！你说我干嘛？讲，小白又弄你，他说我捏气球我都没捏爆。他没捏。你们是有病，是不是有病啊？哇，好帅啊！咋的？我错了，怎么地？你好怂啊，小白！错了也打。